有朋自远方来，酒共饮之趣。云山雾气，好艰难。茶毒品有神。谷雨时节，毛尖要该采了吧？你说是不是啊？啊？这茶叶好绿呀！还好香，你闻。是。走，我们去那边看看。咔，麦穿了，录音麦又穿了，说了多少遍了？你新来的，副导演。哎，对那个演员说一下，这不是我想要的，打起精神来好吗？导演，洒水车因为路太窄，来不了。洒水车上不来，这谷雨的戏，你告诉我没有雨的，那我拍什么？连你们场务也来找事情是不是？要不要我去找？导演，那个演员说要赶飞机，咱们先拍一条。开拍，咔，拍的是什么呀？卷福哥，卷福哥，卷福哥。哎，陆羽，你这拍的是美好生活吗？啊，这男女主演红配绿赛什么？你知道吗？卷福哥。啊，卷福哥，我是想用色彩来表现美好。不是，这男女主角状态也不对呀，各工种都不行，能不能调配好？这一天这花多少钱你知道吗？预算都超了，你知道吗？啊，再这么下去别干了。咱也不知道自己什么过，再安排哪部。我跟你说，曹操，赶紧解决啊！不行啊，咱就换人，行吗？导演有事，好不好？咱换一个。换什么人？干嘛去啊？这你翻身的机会啊！谁在说话？打翻了我的茶叶就想走？哦，不好意思啊，姑娘，我想问一下，你有没有看见一枚绿色的茶叶？哪一片茶叶不是绿色的呀？说的也是。刚才说话的是你吗？是他们。他们？姑娘，我来帮你吧。哎，不用了，新采的茶是不能碰水的。我不跟你讲了，我该回去炒茶了。姑娘，姑娘，姑娘，等一下。你跟着我干什么？我可以帮你一起炒茶吗？你会炒茶吗？我会啊，炒茶有什么难的？那你知道杀青吗？这个我知道，我最熟了。哎，你得炒快点，炒均匀。我知道。叶佳，叶佳，哎，叶佳，你们怎么来了？来尝尝我们做的香椿饼。叶佳呀，这谷雨吃香椿呢，最是时候了。来，快点，快让他尝尝，让他尝尝。哎，小伙子，外地来的吧？来学炒茶呀？炒茶，我来教你呀。是啊，我们一起来教你。不用。你要注意颜色的变化。来，你要扬炒均匀，你要把它从青绿色炒成深绿色。对，这边，你看这边，我这里来，我这里来。小伙子，你咋回事啊？这茶都炒黑了，
你没看见吗？就是啊，这都黑了，草糊了，黑了，你看不见吗？你看看，看这都成啥了？这给你草，哎呦，这看黑草啊！小伙子，看，够了！你怎么回事？我们的心血都被你给毁了。我做不到。刚才对不起啊。嫩绿嫩绿的茶叶啊，都快被你炒成黑的了。我看不见。我是说，我看不见颜色，所以我分不清茶叶的颜色火候。刚刚有一枚我能看到的绿色茶叶，飘到了你的茶楼里，我想抓到它，所以就一路跟着你来到这儿。那你后来找到了吗？可能是我的眼睛花了吧。更可笑的是，我是一名导演，可是现在我连颜色都看不见。这是杜鹃花，也叫映山红。谷雨前后，它在我们这儿会开得漫山遍野的。映山，红色。从今往后，我怕是再也看不到如此美丽的颜色。你这是干什么？用心去感受。这是红色，你闻。现在每一片茶叶刚刚蜷缩起来，感觉就像是初春的新绿。接着，每一片茶叶的颜色变得更深，是暮春的绿，是春天最后的颜色。春天，听见了，这就是春天。慢慢来，只要你用心，就能感受到。谷雨前后，雨水充沛，茶芽鲜嫩饱满。当你用手揉捻它的时候，就像装满了整个春天。你感受到了吗？春天，我感受到了春天，我看见了绿色。打出去，撒均匀。对，就是这样。水里映着绿叶，所以从你手里流过的是绿色。绿色。你看，这是谷雨的样子。谷雨的样子。好了，你闻闻。
壬寅年谷雨，有广告人经信阳。远山行，忘路之远近。虽以飞叶误入仙境，欲以少女，其名叶家。这是为你此行写的故事，如何？去吧，去吧。沿着这条路一直走，你就能回去了。这段时间麻烦你了。美好生活，陆羽。你的茶叶杀青了，我也该赶回剧组，把剧组也杀青了。牺牲自己，让他的双眼恢复色彩。确定。雨落情浓，化雨而散，游目入心，起色浮现。新采的茶是不能碰水的。谷雨，雨生百谷。有时候我们只顾着自己往前跑，却忘记停下脚步，真正的感受生活。若不是你，恐怕我把整个春天都错过了。谷雨，出后平始生，萍水相逢。叶家，叶家，宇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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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干嘛呢？全都跟这儿都等半小时了。半小时？可不。叶家，叶家，谢叶家。抓紧时间啊！老板都着急了。我马上就过来。那个导演马上好了，来，有现场准备。有些东西啊，要用心去感受。两位老师，其实我想说的是，在表演上不需要有过多的设计，用心感受就行。摄影老师，摄影 OK。灯光老师，录音老师。陈福哥，咱们再来一次。来吧。开机。3、2、1，开始。咿呀咿夜月，世上春天最灵动笔墨，天地化作一首首徜徉水起的诗歌。好茶。冰上花开多婀娜，满山遍野的盛开了。人间四月听雨落，匆忙城池放欢乐。宇哥，向成走了。你们先走吧。
我要留在这里寻找叶家。徜徉水起的诗歌，林上花开多婀，漫山遍野的盛开了。我们画画讲究形神兼备，不光要形式，更要画出内在的气韵。咱信仰是大别山革命老区，一定要画出红色的精神来。姐姐，这个映山红送给你，它可以让你的画变得五颜六色。洋洋，回家啦！来啦！